咱俩都分手了，你能不能别再来找我了？咱俩谈了还不到24小时呢就分了，这是不是有点太快了？我想分，不行吗？哎呀，你别生气了，我都给你解释了，也道歉了，咱俩就和好吧。想跟我和好，除非诸位上诉。你确定？行，你看好啊。你快看，快看，谁说朱不会上诉了？这不是上来了？哎，你不生气了吧？你看你刚才还担心我呢。谁担心你了？我是怕丢人。你看你心里明明就有我，你还不承认？哎呀，别给我赌气了，我知道错了，咱俩和好吧。我没跟你赌气，只是我觉得你还没忘记你前任，你就跟我在一起，是不是对我太不公平了？前任的照片我也删了，你看这手链我都没戴了，现在。这又能代表什么呢？你什么时候把他忘了？什么时候带着？我现在已经忘了呀。你当个三岁小孩啊？你说忘了我就信了？我尊严都不要了，就是想跟你和好，你怎么就不懂我的心意呢？你别道德绑架我啊！和不和好是我的事情吧。怎么就上升到道德绑架了呢？你说这话也太伤我了心了吧。如果你要是真的不想看见我，那我走。你走，你现在就走。行，这是你逼我的。分分钟都爱慕跟他见面，茫茫地处后亦从来没遇。